其实这个龟还是挺强的，他肯定强啊！咱去闪电鸟这儿守一波呗，走守一波去，守闪电鸟去，走，守一波看看，他们可能要过来，不打啊，别打。我操，大哥你打！他妈的，傻逼呀、打他干嘛？这是曹阳。我操，完了！集合进攻，闪电鸟！我方打倒闪电鸟，节奏大师！哎呦我操！打赢！走！一波推吧！我操！激活就秒了个！来，下路一波的。队友火力全开！下路一波 ，nice！来，这一波集合进攻，闪电鸟！ ，nice！哎，不是我，谁呀、哦，狐狸狐狸，的，我是贡献了个50。